大家好，我是嘉义瑞姐。今天这台车辆，我们来介绍它改了什么。这台车是从一台旧车，整台破烂就有一个车牌，那还3万块，全车规划跟整台车的整理都是我技师一手自己做的，我只是辅助他弄引擎。首先，它的引擎套件选用了 Level 10的50/400，是从48摸到50，因为说中间有一些问题。现在来到了13匹多，扭力大1公斤。车台烤漆他自己用叠乐式喷，他说他只是想带布而已，所以他就没有做的那么细。它的车台配线呢，选用了强化线组，是车材配线全部更新，高压线圈啊，键盘内的电子仪表，再来就是全车的开关全部都是原厂的，再来就是这个帅哥镜，再来就是它骨改碟，前后都是3爪框，银色的配色，浮动碟盘，前后避震器都是工厂制作的避震器，后面285，前面降3公分的，前后轮都是选用霸道轮胎80/90/10的小胎，再来就是 Brembo 大螃蟹，全车周边的白铁螺丝、金属油管、CNC 的刹车拉杆、加速油门座，是不是有看到这咖东西？比如说我们可能要骑远途，迪奥的油桶只有3.5公升，所以我们一定是要去加购这个，让它油量可以加到够。他希望说它可以保留原本的样子，所以就没有换了。再来就是坐垫啊，去做一个包覆的动作，之后再绣白线。再来就是后面一定要有Honda的绣字，后支架是以里的。再来就是 RGS 的 P18排气管 ，RGS 的全套传动。空滤呢，我们是选用了 Level 10的大容积的空滤总成。这台车的所有的介绍基本上就是这些。如果你想要13P的半组迪奥，都可以私信我们官方 LINE，我是嘉瑞姐，改车找我。